天明之正好消息。必然不会责任，逼天悯人之承担。耶稣用心毕生修仪，再贴符文必交，孤迷成人，欲阻止黑暗末日降临。好，至今风光在地，足起异形联邦，定守弥天九年，慢慢吸纳九州血海。就将保护整个黑暗政权。除了黑暗势力重大回报，圣人难以压制，欢天敬重。好，人之顶山下，将来将是黄金，已是千千万万，顺手呼唤的修苦重生，欢天之心。三修众人帮助日学新生，如今天灵祈求贪生，其实这也是人之罪，该负天命。人此行必将走无风声之路。再三完工，终吹一恨，最终天都不负，孤迷行人包括黑暗之灵，人中一夜失信了，一同保护其中。顿时，铁海神山，文归天龙，多留几人入之山。一夜是星光落，情况尚不明朗。开天眼一关，红衣子淡无用，启动天眼却是难以透视，目不见物。是，看来此时咱也无法施出援手。看此情况，就连之圣体暂时压制了黑暗之力，两股力量呈现僵持状态，眼下咱也无能为力。请与其他人配合再说。本尊谭先生，一夜师前辈现在情况如何？欢天何尽，毕生极力所闻之古迷圣人。虽暂时封锁黑暗之力，但在其中却也含着僵持不明安危。那咱就赶紧想办法啦，将一夜师甲救出来啊！以前唔是有一支毒雾之矛，可以破解孤迷圣人。此时将不宜轻举妄动，黑暗之力只是暂时被九连压制，并未被消灭。若无人破解九连，就将是暗力解封。该是新手为真严重啊！我看我也是计算一寡帮手，闹你家随时注意。这点确实有劳你了。我欲回新闻，找出相关一夜师之风，除非对付飞熊军的行动，也多谢注意相助了。都好为是本入门之愿，何况他也残害我文人众多，无名成立，本为捍卫世道。这也是咱同为师生，这个死老干呐，死后还是真正正道的栋梁，实在是可耻的。飞熊军一死，牺牲一命之兄，一代九年，强军一命，勇者不心，牺牲祖母，只为挽救国家危机。暂时平静，却暗中谜底变数，究竟一夜师形势如何？